大家好，我是竹山高中的小杰老师，今天要示范的是水彩风行的教学。那么，这张在画的过程，就是纸张受潮啊，受潮，然后吃色很严重，颜色吃不进去。那变动的方法就是给它厚涂啊，然后用厚涂的方式，不透明的方式来处理了啊。那画这个风景啊，它我处理的方式是先从远处的天空，在中间的山，然后再近景啊树等等。然后注意呢，这个画面的一个亮暗的比例啊，三分之二、三分之一或者是一半以上的一个差异性啊。然后寒暖调的处理，那这个。觉得画的不是那么的成功啊，那就是是自己不够熟练啊，加上纸张又受潮啊，所以这张算是试看看画看看啊，那画不好请见谅啊，那我还是会热心的在这个教学上来慢慢的让自己更成长，同时小孩子呢也可以学的更多一点。尽可能把这最正确的方式啊教给学生。今天的示范就到这边了啊，那就这样了，谢谢各位啊，拜拜。